本期话题：艾灸的作用和禁忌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那么艾灸呢，实际上笼统来讲，它的主要就是比如说调理人体的阴阳，让人体的内环境或者人和自然界的环境呢达到一个协调的目的，这是它一个最基本的笼统说的。本身艾草或者艾叶这种中药呢，它本身具有温通作用，它的直接作用呢具有温通经脉、活血化瘀等作用。另外注意一下，艾灸呢就是说它毕竟是温通的，对于寒凉体质这些呢是比较实用的。如果我们平时就是个火热容易上火的体质壮实，就是说这种呢我们用的时候还是要谨慎一些。